白嫂子上堂来弄牙里嘴，倒问的大全哥闭口无言。白嫂子，她生来天生丽质，和顺哥在一起活好百年，哎，活好百年。你剥点蒜吧。我来。哎，嫂子，我干点啥？你把这水倒了。哎，好好的，嫂子。白嫂子美着了啊！不长眼了，你干啥呢？对不起！啊！疯了！你们谁让你们进来的？滚滚滚！都给我滚出去！好，走，马上走！滚！咋了？你咋回来了？啊？刁大顺，你不要脸！你箱子放下，我给你拿的嘛。啊！那啥呢？咋了嘛？那顺哥请吃饭呢吗？吃啥呢？赶紧走，人家神回来了。神，菊回来了。我早说呢，跟大妹正聊得美着嘞。网吧开黑，早起。谁给你网吧开黑了？白嫂子做那哨子多好。那道歉了呢。再好你也吃不上，再好。哎，嫂子。白嫂子。啥情况？不知道。咋了吗？就唱。对，你俩还没。等等，哥，对不起，我刚才不是故意的，哥。咋了？啥情况？